怎么了？哇，哦，舒服。Hello， 我是钓鱼爸的查敏。那本周的值日生啊，那城市钓客，今天我们来到哪里？正所谓好山好水宜兰，好棒棒。对，不敢讲好无聊啦，因为以前那个雪隧还没开通嘛，所以我可能大家会认为宜兰比较不方便。哎，雪隧开通了，那就赶快先来抢先来先钓一波啦。那今天的我们宜兰这边的话，主要是泰国蓟嘛。那珍珠石斑，其实我对珍珠石斑蛮有兴趣的。还有呆，台北我呆一直没办法突破自我。那今天来先看看大家有没有呆。OK， 那就让我们来 go。OK， 那其实今天的话，我们早上5点多就来了。那我是跟那个。没有找，我们翔哥今天是总招人，然后也很有耐心的帮我当我们的摄影师，是不是？感谢翔哥。然后我今天的话，其实一样会做选择性。其实我最近非常迷上，就是用细骨链插 U 尾，然后打淡水路鱼。因为其实如果高低地没有差很多的话，其实我蛮享受那个捕鱼的快感。干线，然后呢，可能就是用青客素。用青客素的，用青客素用0.几克啊，然后或者是用这次的话，我应该会选择就是用旋转亮片，那听说对带其实是蛮有效果的。对，然后这边的话会先从这边先试试看，然后一路的慢慢扫出去。中了！呜！哇！宜兰第一炮，取啊！哦，宜兰第一炮，取啊！现在在宜兰看到呆，就是用呆王教给我的。这个必杀饵跟必杀钓组，然后来尝试看看。在这边，我在搞那只呆啊。他很容易被吓啊。没有啊，很大，不太咬，是不是？我说已经大只的，大。那个泰国也是个大只的。哎，看我这只有机会。我干。是了吗？你开，你直接开。哦，中了！呜呜，中了！呜呼！快打起来了！没有，看，超爽了啦！哦。今天他每一个都我帮你发零食吧。呜呼！泰国的。呜呼！好爽哦！我帮你拔就好了。好爽，真。我这次下去帮你拔就好了。我直接拔起来就好了。哦，我靠！呜呼！没有，我现在我这根杆子太软了。快拔，我直接拔起来。没有，我直接拖到那边，然后直接，哇，大翻呐，爽啊！那边有网子是不是？哎，你帮我拿，你把。呜呼，泰国里，高姿呀！
终于搞到你了哈 ！I look at you。啊啊！哦，我靠！干！Go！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爽到了，爽到了！哎呀，华丽华丽，他直接钻这里啊，然后磨线啊。现在下雨，所以呢，来桥下，然后看到旁边有个小水，小水，这个先等雨停，好不好？我们在等雨停，雨停，你在哪里？这是什么？比较红的吴波鱼而已。哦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哦，这么有力。哦，比较肥的吴波鱼而已。大哥，大哥，钓鱼吧、哦！我们还在等雨婷呢。对啊，雨婷到现在还不来啊。雨婷，我们在找你啊。真的是哦，小子啊。OK， 搓尾巴，良型的哟。搓尾巴。OK， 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他在分，他在发情。对，他在发情。好了，那我们把它放回去。他很敏感的。哦，一摸整个就出来啊！啊死！然后现在雨停了，然后刚刚回来看那只呆，他已经出来了。那就是该跟他好好打声招呼啦。那打呆的话，我本身最一开始是跟呆王学习，所以我这边还是目前只习得卵虫派。那卵虫派，然后这次那个有捞网，所以不用怕。有了，翔哥。干，他不动了，怎么办？哎，有那么久吗？吐掉了，哇！终于搞到了，哦，爽啊！哦，终于，哇！哦，肥滋滋啊！也是肥滋滋哈。他妈来帮我看一下怎么用。再洗啊，再洗啊。你那边有那个？我知道了。翔哥，你帮我你把它拉到那边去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不要不要不要，因为你知道我上次就是拉到那边，然后它就整个冲面，然后就磨线掉了。
还是拉网比较安全啊？你帮我拿着好了。对。干爽啊！终于。爽啊！抢个包，抓赢回来。然后。哇！再过来，再过来一点。哇！呜，舒服。哎，宜兰呆可以的。哦。哦，爽啊！哦，这是我的记录单。哇，等一下啊、哦！哦，翔哥，真的是感谢啊，一个 team work， 好不好？哦，鱼子，来。好，来吧来吧。OK， 终于搞到了，终于搞到了，鱼也停了，胎也搞到了，夫复何求？真的，今天就到这边先收工一下，然后真的，宜兰好山好水，好棒棒。OK， 那今天就到这边了，拜拜。有了有了，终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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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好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小铃铛哦，谢谢。